这球出放反方向的攻击，林志胜扫出了魏全龙队在这场比赛的第一支安打，接近100球。这一球越过全垒打墙，是一支全垒打。刚刚那个左外的球迷，更是使命的帮我们加油，对得起自己，那我们也要对得起他们。第一棒，没有打过季后赛的郭天信中外野。大声一点嘛。第二棒。没有打过季后赛的 DH 一级二棒，第三棒还是没有打过季后赛的二垒手排位，第四棒太多次二垒手之胜，十四支，第五棒 Three, five, left, 第二棒 PJ 有打过了哈，今天 PJ 打过季后赛赖总。第八棒捕手也没有打过的猛将蒋少豪。第九棒 Francisco 神经病张振宇刘俊。我们的当家三垒手武德龙。有一个重点，我觉得不管什么比赛啊。每一个上垒者都很重要哦，所以不管啊，用什么方式啊，就是要想办法上垒，因为我们是打者嘛，啊，投手是想办法让我们不要让打者不要上垒，啊，我们要想办法，不管是出生，不管保送，不管是失误，我希望大家坦白哦，好，我们目标是拉回天使战线哦，加油！有没有感觉很激动？有，终于打到季后赛，希望你们继续加油。大家都等了23年了，第一次看到外野那么红。我们只希望就是球员可以就是尽情的表现就好了，输赢就是另外一回事这样。希望他们能够好好加油，然后我是希望他们很棒，然后我们会一直支持他们。这球出放反方向的攻击，非常深远的一个飞球，最后球是打在了全垒打墙的墙角，林志胜扫出了魏全龙队在这场比赛的第一支安打，是五局上半的 lead off double， 打到反方向很有技巧，平飞安打出现，林志胜来到三垒，连续两支安打的串联展开魏全龙队在五局上半的攻势。不过这个半局有很好的开局，就拉回来打到二垒方向，岳东华拿到球之后传来江坤宇，江坤宇再往一垒送，送回三垒上的林志胜，注意。接近100球哦，这球咬得蛮扎实的，在右半边，最后来看这一球越过了全垒打墙，这是一支全垒打，郭天信扫出了一发洋春炮，在大家辛苦哦，今天打完我就已经打过季后赛，所以明天是没有机会，好，今天季后赛就像这样，今天他们的投手确实投得很好，好，我们都会开玩笑讲，把阵线拉回天母。那我们这今天就等一下我们再拉回天母，所以今天晚上就好好休息。如果明天是你今年的最后一场，你会去想一想你明天会怎么打？我们明明就是绊脚石啊！你还记得我们最后两场被他们，我们是很严重的绊脚石。就我们今天，我们只是些沙子，但是没关系，那沙子可以堆积成山。你就要变成山，让他看不到前面。可以持续的保他。是输铁的保，对，我觉得他讲的话，明天是输铁的保。对啊。因为在短期的比赛，投手的表现确实是蛮重要的。其实今天就一翻两瓶。但我们野手啊，在第二组被得分攻击，这样想尽办法上，这才是我们野手要帮助投手最重要的地方。不要因为得了几分，我们就怯心了。看看那个左外的球迷。他真的是使命的帮我们加油，你对得起你自己，那我们也要对得起他们，好不好？来，加油加油加油！一二三，加油！今天都讲了，因为国防就很强嘛，又在帮助水。那你们很强吗？都看你自己了。就反正现实面就是这样啊，你们真的很强，上去打你就是很强。不如你今天的企图心是爆打，那就回握着拿东西啊，我是要下。
在中午，那我们就把这些都让我在中午，至少在我们的主场赢他们嘛，也是蛮好，下下，好享受一下。我们也有这么多球员，尽情的发挥，上传是最强的，我相信自己，对不对？然后我们把掌声打下，相信自己啊！蛮多打者打击率都还是很硬啊，因为昨天团队只有33道，这一棒斩下攻击，落地形成长打了。没错哈，你打左外野真的是会比较有利。哇，左外野目前就是大顺风，对，李凯威敲出了2垒安打。这一个球是挥棒落空哦，但是球滚到后面就可以跑，对，变成了不死三振。没错，把球打得还不错，在右半边形成了。李凯威回来，林志祥现在通过三垒要直攻本垒，继续冲球没有传，2-0，古德温关键的长打，一局下半未全先持得点，而且一口气是2分。陈碧杰这个球又形成了右半边的安打，古德温现在绕过三垒也要冲本垒，球回传经过卡斗来不及。经过昨天那一场比赛，我相信球员算是已经比较有融入季后赛的这样一个气氛，在对方捕手的一个算是补一不死三振之后，那我们的打者有把握住那样的一个机会啊，那是今天最重要的一个关键。6.1局啊，到现在没有失分，这表现已经是90分以上了。打到游击管区，哇！张振宇拦到起身传了，抓得到吗 ？Safe！ 那这个应该一定会挑战了。哇！刚才张振宇如果抓。就是一个时间的反应，对吧？其实我扑下去的时候，我也不知道球会接到，对，就是，但是我就是想停嘛，想要把这球拦下来，对，谢谢教练团信任，那我们这场还可以再下去为球队贡献他。郑宇再见的6星级美记，所以兄弟这个第三分是不算的。中场威权龙队是以4-2，在挑战赛的 Game Two 拿下了背水一战的胜利。给自己，给我们自己的队友掌声一下。我就很感动这场比赛，我看到。场边没有下场的人，尽全力的帮场上的加油，然后场上的人努力的去把每一颗球做好，这是我今天看到我们应该讲今年看到最棒的时候，对，再给自己一个掌声。花姐，花姐，从明天买头。下面就比较累了，但是看他们赢球，他们方便，就值得了。正他没有被敲安打，而这个球打在了中右外野方向的一个飞球，两边的野手都过去，而这个球是一发全垒打，2分炮。这个换头的调度反倒让李正昌挨了这一记，吉利只要拱冠的一发2分打点全垒打，让这一场的比赛现在追平了452英尺，哇！
今年已经是算神奇的一年，对我来讲，对我本身啊，然后对大家可能也是更神奇的一年。我们竟然打到季后赛，那我希望大家记住这种感觉，它的氛围就是这样。那我们要怎么去突破？我觉得每一个人的心理也非常重要，这已经不是技术上的问题，你的心理应该要成长。其实打了这三场啊，很多小朋友都长大了。有时候比赛比练球还要重要，比赛里面的得失比你在练习成长得更快，所以你们一定要汲取这些经验，然后让你们的未来可以走得更好。我谢谢大家。这三场比赛对我来讲是一个是一趟很奇妙的旅程，这样解释。我没有想到我自己会在季后赛对到兄弟，但是你们帮我，完成这个这件事情。那我很开心，我至少还有遗产。我首先我会哭，我也不是因为输球关系，我就觉得这大家都尽力了，然后一年就这样过了，然后也没有什么好说，明年再来。那我觉得我非常珍惜，就是大家在一起的时光，然后大家一起为选这个字，然后去拼，然后谢谢大家，我觉得很开心跟你们在一起。So, in 17 years, this was one of my favorite seasons I've ever had. I had an absolute blast with all of you. And like Aka and Captain and Poki have said, like, these moments go so fast. Like, this group of men, we live together, we work together, we eat together. We're together so many hours a day, more than we are with our families. Like, it becomes like a family. And the guys that have been here from the first year, I mean...Congratulations, amazing job. You took this team to the postseason in the second season. That is just amazing. Y'all have so much to be proud of. 我没有想过我们会进季后赛，但你们超屌。因为一开始我加入这个球队的时候，我也觉得说这种抗压性够吗？对，结果你们做到好几次。我们不用向别人证明什么。因为我们已经证明了，我们是有竞争力的球队。相信兄弟打我们也没有那么轻松，对，我们一路咬死，对。我很感谢，就是在我身后守备的野手，就是你们每一个美季，还有帮我守下很多分数啊。但还是希望明年可以再帮我多打几分啊！对，复原率太低了。我会好好的养伤，然后明年再带你们进一次啊，帮我带你，对吧？谢谢你。今年的冲击到今天告一段落了，谢谢大家。我们台记真是从2019年到现在，没有想到我们能创造这么多感动的时刻，满十二军，然后在我们团队的时候，还是到今天，我们打到现在，打到了超过10年，在雨下的这么多情况之下，我们都没有放弃。谢谢你们，谢谢你们一路的陪伴。明年龙将们还有我们都会更加的成长，一起让彼此帮彼此加油。谢谢你们。我们明年要再见，我们过去龙加油最大声，我们帮地加油，帮加油，一二三。
是，喜欢这个优质的创作者就赶快去 follow 他哦。你有发现其他更具爆红潜力的影片吗？赶快投稿给达人秀吧，点击下方观看更多有趣内容。